台湾走在与病毒共存的路上，迎来持续飙升的确诊数，但群聚性高的夜市人潮则是一路掉。南台湾人气最旺的瑞丰夜市摊商比游客还要多，确诊破千例后的廉价周末业绩一口气掉70%，北台湾的南机场夜市公馆商圈夜市等从4月这一波疫情以来平均业绩掉20%，还有宁夏夜市集结小吃半桌的千岁宴被迫减桌营运，过去一天可以接单7到8桌，现在只能开到3到4桌。为了求生存，夜市摊商们绞尽脑汁。我们也正在规划线上销售的部分，在找几个品牌，目前在跟那个便利商店准备要做一个线上夜市的一个销售，避免接触网络销售成为必然趋势，搭配外送服务维持业绩不要掉太多。有参加外送的来讲，平均都增加30%左右，那希望能让我们的这个摊商还是 一个增加一个减少，好，那希望能让我们的这个摊商还是可以维持继续做生意这样子。客人来不了，就由外送平台送到家。花莲东大门夜市观光客不来，生意掉50%。烤玉米摊的老板现场备料从8袋玉米减到2袋，还可能卖不完。最后想出把烤好的玉米冷冻包装再宅配，找回客人。我的宅配量反而上升了至少 80%，疫情嘛，我们一直学着改变，希望就是说赶快恢复以往的生活，不然大家这样生活很难过下去啊。新冠病毒改变人们的生活，夜市小吃摊商们也得跟着求新求变，生意才能走得更长远。经新闻综合报道。